谢谢白总帮我捡回了吗？真是笨啊，最后居然怀疑自家猫是白总变的。嗯，你很喜欢你家猫吧？嗯，我有时候还梦到它是白总你变的呢。我在说什么呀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没事，常有女生梦到我，习惯了。幸亏他没发现，他怎么走丢的？啊，最近他发起，昨晚差点被绝育，结果吓跑了。你可真是犯了大错，你得好好补偿他。好的。白总怎么生气了？小白，我回来了。还生气呢？昨晚对不起啦。还不快补偿我？买的猫粮还是猫薄荷呢？作为主人，我竟然没注意，是成年猫，今晚要补偿你，咱不绝育了。带你去相亲吧。小白好开心啊，男人啊。